看到北捷世界的时候，尤其是什么汇谦的戴先生啊，他哥哥啊，板南线的，对不对？所以碰到这种事情的时候，你一定会想：啊，我学武对我有帮助吗？因为如果你只是打太极拳啊，你光打太极拳哦，你没有办法去防身，你必须什么？你学到推手，学到推手。首先，你一定要对练。除了之前我们讲的你的关节走化，你怎么样？哎，要不要吗？要不要？好来。你学到关节走化一定会有效，你看看有没有？你一定会有用。那再来一个什么？练习这个，手，你不要去打到对方，好，这两个这样，好了。这个东西要练习什么？胆量，因为什么？你平常没有这样练习，临阵的时候你会逃不掉。来，你打拳出来。看到什么？看到什么？来，过来防御。这个是什么？截拳道的截拳道。所以你平常练什么？练这个。哎，你看这个东西，就平常练就有效咯。你就是什么？练到习惯了以后，它一出拳出来，你就会自然反射的给过来。所以一直刀过来，气过来，这里过来，这里过来。但是通常我们不这样做。身上你有什么东西可以用？雨伞，还有什么包包？还有什么皮带？还有什么高跟鞋？你都可以用，你懂吗？你身上可以用，或旁边有可以用的东西。那我要教你雨伞，这个是太极剑的部分。雨伞首先，雨伞你拿这样子，其实对方威胁不大。如果这样子的，大不大？大。好，打我不是这样子刺啊，我打什么呀？我从这里刺进去，他防备不了，你懂吗？我这个地方刺进去，他防备不了，因为他来不及闪躲，而且尤其是这样子，来打他哪里？正中、颈部、胸部。好，再来一个是什么？打手，手伸出来，打手，拦腰，打下肢，这些两把都可以让他倒掉。所以要练习什么？这样子练习这个。这个东西有什么诀窍？说肩膀要收啊，所以你练什么东西都要肩膀收。你别这样呢，人谁看嘛知，对吧？所以呢，这个啊，这个手腕来，这样子吓不吓人啊？吓人哦！好，所以要练习啊。今天大家都没有带雨伞，你想练这个要拿雨伞来，两只雨伞还有什么？这个对练，你要怎么样把他的这一只，他也拿雨伞，你怎么把他的雨伞打掉？功夫啊，都是功夫，所以要练习，要练习啊。健康有一个问题，迄20岁拢足健康的呢，嘛是死去啊！所以你要练习，练习啥？不但要健康，还要防身。好，昨天。这是我们合一太极的第7面奖牌那这个奖牌是老人医疗院圣母院要盖老人医疗院，那我们这次很感谢谢老师有这个机会让我们参与这个协助协办。那么这一块奖牌，未来我们希望合一太极不是只有自己健康，也要别人健康。那别人健康，我们也许没有办法，不见得会常常可以陪伴人家，但是偶尔陪伴人家、关怀人家，也可以是一种健康，因为他好久没有看到知音来陪伴他，没有看到天使来陪伴他，而你们愿意去陪伴这些人，
啊，乃至于你可以教他怎么样啊，他哪里痛，你可以教他推手嘛，对吧？哎，秀琴现在已经很厉害了哈，他知道这个推手有效，可以改善什么？肩膀酸痛、手肘酸痛、妈妈手、网球肘，你看多好，推手又可以那个帮助别人啊，你还可以练习推手哈。好，这块交给班长好不好？好，来。好，那我们来练习一下3分钟推手，这样好不好？3分钟推手怎么推？